十大劲歌贺银禧，金曲影像全为你。1991年度十大劲歌金曲颁奖典礼现在开始。嘅各位歌星，刘德华、张学友、黎明、林忆莲。陈淑华、余情兴、草蜢、太极、杜德伟、李克勤、郭富城，以及91年度乐坛生力军。揭开呢一次咁隆重嘅序幕，多谢晒你哋嘅偶像已经喺晒台上面，请以热烈嘅掌声支持你哋嘅偶像。相信大家已经有足够嘅心理准备嚟到迎接91年度乐坛最重要嘅时刻。嗱，无论你哋系乐迷、唱片公司嘅工作人员、家庭电视机前面嘅观众，又或者系歌星朋友们。今晚请大家以最开心的心情来到揭晓、颁发和接受今晚每一个奖项。首先要为大家讲一讲我们的奖项包括了什么，包括了十大劲歌金曲奖、最佳作曲、最佳编曲、最佳填词、最佳歌曲监制、最佳音乐录影带奖、最佳音乐录影带演出奖、最受欢迎国语歌曲奖、最受欢迎新人奖、最受欢迎男歌星、最受欢迎女歌星，以及十大劲歌金曲金奖的。嗱，为我哋作出呢个咁公正嘅评分，除咗大家嘅投票之外，我哋仲有我哋嘅大会评判，佢哋包括咗香港管弦乐团指挥叶咏诗小姐、名作曲编曲家鲍比达先生、广告界名人纪文凤小姐、名演员叶德娴小姐，以及无线电视助理节目制作总监杨建恩先生。而 DJ 评判方面咧，我哋有代表三间电台嘅 DJ， 包括咗商业电台嘅张成双、朱明瑞、郭启华；香港电台嘅李在堂、夏妙贤、梁继章；新城电台嘅陈任、余建明同埋郭伟安；仲有就系无线电视音筒会，亦都要唔该嘅咧，就系黄龙德、林胜雄会计师事务所为我哋作出公平嘅点票同埋监票嘅。好啦，一可以讲咗咁多资料之后咧，我谂我要好快脆咁咧，就系揭晓第一首得奖的劲歌金曲啦！我哋有请我哋今晚的颁奖嘉宾，第一位是郑裕玲小姐，嘟嘟。嘟嘟你好，系你好，欢迎你啊！多谢。嘟嘟啊，系，我哋睇下呢个奖先啦。咁啊，你都算是呢个娱乐圈的阿姐啦，吓。
咁啊，想你俾啲意見咧，就係、是、我哋其實你覺得唱片界有啲咩更加可以做下嘅咧？來年，我覺得咧，唱片界咧，或者係唱歌嘅啦嚇，就千祈唔好好似我哋電影咁樣有啲壞分子滲透入嚟啦。快啲咧，就啲歌星咧組織一個工會啊之類咁啊。幾點鐘喺邊度遊行啊？暫時未。咁要揾個會長至得喎，邊個好咧？會長家陣嚟講咧，就德高望重嘅應該係周潤發做會長啦。你搞錯咗，我哋係歌星發哥雖然是唱過一首半首歌，但是發哥入過碟的，他有隻十二分十分寸，那都算是歌星啊。那都算的啦。是啊。哦，這個服務部長找誰好呢？我想找曾志偉就是至理想啦。他細心風趣。不是貪他夠矮啊。那如果他捧住歌詞給歌星在那裡唱，那人家不用擔到頭那麼高那麼辛苦嘛。哦，那如果即現在這麼多的壞分子滲透，這個保安部長很重要了。我想找陳恩健就至啱啦。喂，佢唔系歌星。咁样佢系做过警司级人马啦，同埋喺啲大小 function 啊，只要有多过两个人以上嘅 party 咧，佢都好希望唱歌啊，或者系霸住嚟一定要唱。系啊系啊，我就唔系好唱啊 ，Dodo。系，因为你唔识唱啊嘛。咁唔系咁讲嘅。好啦，我哋揭晓啦，好唔好？好啊。第一首嘅金曲啦。系好紧张。好紧张。系每天爱你多一些，张学友。作曲 Kuwata， 填词林振强，编曲杜志慈，监制欧丁玉。恭喜晒你！喺呢度好多谢我监制欧丁玉同埋填词人林振强先生，同埋所有每位投票支持呢只歌嘅朋友，多谢你哋 ，thank you。你个奖系应得嘅，请你去预备。他要搶住個獎啊！咁我喺度咧，唔該曬 Dodo 先。然之後咧，我哋立即就聽第一首嘅得獎金曲，張學友嘅咩話？每天愛你多一些。天地，但求夜深奔波以后能望见你，你可否知道我平凡亦可平淡亦可自有天地，但求日出清早到后能望见你，那已经很好过。当身边的一切如风，是你让我找到根蒂，不愿离开，只愿留低，情是永不枯萎。而每过一天，每一天，这醉者便爱你多些。我最爱与你编写，以后明天深夜，而每过一天，每一天，这醉者便爱你多些，再多些，至满些。我最爱你与我这心一起，那句明天风高楼斜。Thank you， 多謝曬。
晒张学友先拔头筹啊！恭喜晒你，立即要揭晓第二首嘅得奖金曲咯噃！我哋请嚟我哋嘅颁奖嘉宾，亦都系今晚嘅大会评判之一 ，Dini 叶德娴小姐。Dini 你好，好耐冇见啊 ，Dini。系你好。我咧即系一直咧都好中意你，即系唱歌，你系我偶像嚟噶。咁可唔可以趁住今晚咁多人咧，你露两首俾大家听听得唔得啊？唔好客气啦，唔好客气。唔系咧，唱嚟听下啦。唔好客气啦。喂，你俾唔俾面先？家阵系咪黑社会先？啊，唔系，即系一时情急啫，唔好意思，唔、哦、好意思。咁有冇钱收噶？哦，颁奖嘉宾为兴趣嘅啫，唔系为钱，冇噶噃。有冇乐队？我哋今晚都系唱片嚟嘅。啊，咁就难为些少，不如我哋颁奖啦。啊，咁揭晓啦，好唔好啊？系啦系啦。据闻你哋呢个 show 都系俾奖啲自己有嘅，系咪啊？冇，冇啲咁嘅事边有？咁唔得喎，咁我要扯咯喎。点解咧？因为唔系颁奖俾自己有，我唔系好愿意啫。哦，咁你不如你睇系咪自己有？唔系你咪好讲咯，好嘛？好。你睇睇。作曲編曲監製杜志慈，填詞林振強。相認啦，母子相認啦，唉，恭喜曬！咁當然，首先我要多謝嘅就係所有支持呢首歌嘅人啦，同埋杜志慈，仲有林振強填詞。咁首再要多謝嘅就係呢個媽咪，仲有一個要多謝就係我屋企媽咪，今日十五啊！我媽一早就幫我求神拜佛，希望我攞獎，真係攞到，喺度再一次多謝佢，多謝。好，恭喜劉德華，請佢預備。Dini， 今晚咧，我想聽你唱歌咧就唔得啦，但係都係聽你個哎呀仔仔唱歌得唔得啊？得，當然得。好，我哋有請劉德華為我哋唱第二首嘅得獎金曲《愛不完》。谁在我未全醒时，静静的亲亲我，困扰中给我支持，冰封中送我火。谁令我绝无可言，活着多么不错。你眼睛给我歌词，填活这生命歌，知不知许多许多你的片段，令我爱一生都也爱不完。可不可今天准许这生以后，亦让我眷恋？知不知一丝一丝你的注视，令我醉一生都也醉不完。可不可今天准许这生以后，亦让我跟你再继续狂恋。令我爱一生都也爱不完，可不可今天准许这生以后，亦让我眷恋？知不知心中许多爱的说话，就算说一生都也说不完，可不可今天准许这生以后，亦让我跟你再继续狂恋？再一次多谢你们，多谢。1991年到十大劲歌金曲颁奖典礼已经揭晓了两首金曲了，我们现在就是揭晓第三首的，
頒獎嘉賓咧就係呢個體育館咧，我諗佢如果大家唔識佢都好打有限噶啦嚇。張耀永先生，我哋有請。張生你好，係啱啦，好耐冇見你，你又唔啱啊！張生，你要俾咁多歌星喺度開演唱會，你咁都唔益下我嘅。啊，但係識唔識唱歌先？啊，歌我就唔係好識唱，我可以講，你可以同我開個演講會俾大家聽啊。你有冇噱頭啊？噱頭就有演講會嗱，我出年咧就諗住唔再頒獎啦，我諗住告別啦，咁啊告別演講會咁得唔得咧？告別演講會就好啊！啊，有噱頭啦，係嘛？咁我哋得啦，得唔得啊？得得得啊！係啦，幾時咧？明年啦，明年喂，出今年唔得，今年唔得，今年边个做咗啊？今年啱啱有一个人选，一定要开个个别演讲会嘅。哦，有个人选你已经请咗佢啦，边个啊？笃野咯，笃野告别演讲会。系啊，啲多初埋啲演讲会咧，即就告别香港系啲市民啦。哦，即系你请咗佢嚟呢度告别啦。系啦、啊。喂，系口头承诺定系签咗约噶？针紧喺度。针紧啊，咪到时俾第二个又攞咗佢。你要小心喎、啊，嚇、啊！咁啊，希望你成功啦、okay. 好啦，請你揭曉第三首嘅金曲。哇！今晚你會不會來？黎明作曲林冬松、謝明斌，填詞簡寧，編曲黃宇文，監製陳永明。今夜你會不會來？多謝。恭喜曬黎明！我開心，大家支持我俾呢個獎我。在这里再要多谢我唱片监制陈伟明，我唱片公司所有的，还有我老师，还有所有支持我的朋友，多谢。恭喜你，请你去预备。啊，张生可以想一想啊，黎明哦。今年啊。今年啊，哇，这个就是今年啊。我们不要走着这样听听他的表现好不好？黎明，今夜你会不会来？匆匆一生中，欲与你相聚，相识非偶然，茫茫人海里，谁知道某日你或许会弃我而别去，总想永远地爱着你，弥补彼此心中距离。习惯了每晚要吻过你再去安睡，当天的那段誓言长留心里，此刻却吻别离人海里，悄悄然离别我。多谢。可知道我为你难过，情不必解释太多。与你爱过，永远感激心里，如爱意尽记取，盼在与你抱紧每段承诺，一起再追。今夜你会不会来？你的爱在不在？假使失去你，谁要未来？谁愿放心离开？想拥有你，共度未来，陪伴着我相爱。今夜你会不会来？你的爱在不在？假使失去你，谁要未来？谁愿放心离开？今夜你会不会来？你的爱在不在？只想拥有你，同到未来，陪伴着我相爱。多谢。好啦，而家继续翻第四首金曲。把声系咪我噶？把声不是我的，把声是我们第四位的颁奖嘉宾朱刚先生，有请。
日叫你做珠江叔，咁你介唔介意咧？会唔会即系唔系好尊敬啊？唔介意，唔介意。珠江爷得得系嘛？我想请问你咧，点解你哋嗰个年代咧咁兴两个字嘅啲艺人名啊？我记得啲前辈话咧，两个字系容易红啲嘅。所以好似阿谢贤啊、胡峰啊、曾江啊、南红咁，过咗两个字，佢哋都红咗啦。咁、我想红，所以我就改咗两个字，珠江。咁啊红咗啦，但系咦咁嗰啲林黛啊嗰啲可能有啲危险喎，改两个字吓。唔系，好似而家咁有个黎明啊，你咧红到几犀利？唔系啊，咁啊今年有好多咩谭咏麟啊、咩刘德华、张学友都系三个字嘅、啊。唔系咁讲嘅，有几可叫佢三个字啊？你哋咪叫佢阿伦啊、阿妹啊、华仔啊、学友啊咁啊？啊咁又系喎，仲有你啊，阿蛋咧，我都叫，所以我都嗰日叫阿蛋咧，啊两个字真系红啲嘅喎吓，直情系咧，啱嘅啱嘅，咁我哋睇下呢个究竟系两个字定三个字好嘛吓、啊，请揭晓，多数都系两个字嘅。第四首金曲嘅得主就系、是、你哋叫佢做亿年嘅蜂鸟，作曲 T Girl K Harrison， 填词林振强，编曲陈泽中，监制许愿杨振龙。恭喜曬億年，係喎，我哋真係叫做億年嘅喎。多謝，我好緊張，因為珠江先生係我偶像，喺佢手上攞到呢個獎，我真係好開心。九一年對我嚟講咧係好豐收嘅一年，我喺呢度咧要多謝每一位朋友對我嘅支持，多謝你哋。多謝曬，請佢預備，希望唔單止係你豐收嘅一年，更加係你風騷嘅一年啊！跟住落嚟九二年都好豐收，繼續唱好歌俾我哋聽。好啦，珠江先生。你是他偶像，他现在唱歌给你听啊！我梗欣赏。林忆莲，蜂鸟。就是 TVB 銀禧紀念啦，咁啊呢個最受歡迎國語歌曲獎咧就別具意義啦，因為其實當年國語歌曲都是中文歌的主流嚟嘅，所以今晚嘅頒獎嘉賓我哋特別請咗就係當年第一位同 TVB 簽約的歌星潘迪華小姐。
潘姐姐你好，你好，你好啊，大你好，你好，你好，欢迎你。咁其实我想问下你咧，当年嗰啲歌咧，即系兴啲咩歌嘅咧？六十年代咧，即系全部都系差唔多系国语歌，同埋英文歌天下嘅。系系，广东歌都有，不过好少啫。系，咁啊系啲系边一类型嘅歌嚟噶？都系情歌咯。你知道情歌咧，几时都系流行嘅。不过我而家知道九十年代咧，你啲好似情歌，唔系叫情歌嘅，佢叫乜？我唔敢讲嘅，一阵间讲错咗，好似粗口啊。唔系，嗰啲叫冧歌，唱两句冧歌嚟听下咧。我唔学嘅，呢个字我都系唔使学啊，唔使学呢个冧字，唱两句嚟听下。唱歌两句。我冇预备唱歌喎。两句啫，大家俾啲掌声，两句。要唱歌啊？系，俾啲后辈学习下。咩？咁好惨喎，又冇音乐，咁点唱啊？清唱，你哋话好唔好啊？你识唔识听我六十年代嗰啲情歌啊？识，几大都话识咯喎。我知道你想听边只歌咧，而家都未到午夜噃，帮我唱一只叫午夜乡民。哇，好！即系我又讲咧，而家啲情歌咧，仲未有我啲六十年代啲情歌咁巴闭啊！我啲唱情歌咧，好直接嘅。系点样样嘅咧？情人，我怎能够忘记那午夜醉人的乡愁？我唔敢讲个旧字，所以我话唔敢讲个老字，所以我话宝刀未够啊！请你揭晓我哋嗰啲入围嘅国语歌曲。好啊，睇下先。陈淑桦，梦醒时分，郭富城，我是不是该安静的走开？哇，啲歌咁长嘅。余情卿，想念你，林忆莲。爱上一个不回家的人。好啦，四首入围嘅国语歌，我哋而家首先听一听陈淑桦嘅《梦醒时分》先。你说你爱了不该爱的人，你的心中满是伤痕。你说你犯了不该犯的错，心中满是悔恨。你说你尝尽了生活的苦，找不到可以相信的人。你说你感到万分沮丧，甚至开始怀疑人生。早知道深陷总是难免的，你又何苦一往情深？情总是难舍难分，何必在意那一点点温存？要知道伤心总是难免的，在每一个梦醒时分。有些事情你现在不必问，有些人你永远不必等。各位香港的朋友大家好，我很高兴有这样的机会在这里为你演出，谢谢。早知道伤心总是难免的，你又何苦一往情深？因为爱情总是难舍难分，何必在意那一点点温存？早知道伤心总是难免的，在每一个梦醒时分。有些事情你现在不必问，有些人你永远不必等。唔该晒陈淑桦，跟住系郭富城，我是不是该安静的走开？多谢。不知道
为什么这样，爱情不是我想象，就是找不到往你的方向，更别说怎么遗忘。站在雨里，泪水在眼底，不知该往哪里去，心中千万遍不停呼唤你，不停疯狂找寻你。我是不是该安静地走开，还是该勇敢留下来？重来，我是不是该安静地走开，还是该在这里等待，等你明白我给你的爱永远都不能走开。情兴的想念你，想要忘记所有的过去，心中又在浮现，是你手中仍握着你的自己，再也寻不回我们的世界。想念你，在每个想念你的夜晚，回家的人，爱过就不要说抱歉，毕竟我们走过这一回，从来我就不曾后悔，初见那是美丽的相遇。曾经以为我会是你浪漫，爱情不是唯一不变的永远，是我自己愿意承受这样的输赢，结果依然不怨不悔，期待你的出现。
該曬英年，我哋請埋其他幾位入圍嘅國語歌手。好啦，等一等啊，阿英年，你係跟他們一起啦。啊，頒獎咯喎，我哋揭曉啦，請阿潘姐姐咧頒獎嚇。最受歡迎國語歌曲獎得獎嘅銅獎係余靖慶《想念你》。我哋請潘迪華小姐頒發銅獎余靖慶，銀獎郭富城《我是不是該安靜的走開》。於是我哋就係話金獎就一共有兩位啦，包括咗陳淑華嘅《夢醒時分》同埋林憶蓮嘅《愛上一個不回家的人》，請兩位接受金獎。我要講雙冠軍，而家好興。請，仲有一位，恭喜曬陳淑華小姐，恭喜曬憶蓮，恭喜曬郭富城同埋余靖慶，多謝曬潘迪華小姐，多謝曬。哇！第五首勁開金曲頒獎嘉賓可以話都破咗有史以嚟嘅紀錄啊！最多人數係我哋嘅1991年度國際華裔小姐所謂候選佳麗啊，犀利啦！咁咧我就其實咧諗起我就有樣嘢想問咧，就係咁多年 TVB 揾我做港姐揾咗咁多年啦，硬係唔揾我做下國際華裔小姐嘅咁。咁啊，尋日咧終於得到答案，就係話我啲英文唔夠陳英健叻。咁我今日咧就決定喺台上面咧就講英文訪問呢班華裔小姐，以示我啲英文得嘅。啊，多謝。嗱，一位咧就嚟自新加坡嘅 Michelle， 一位嚟自三藩市嘅 Valerie。咁而家咧用英文就問佢哋咧喺嗰邊就流行啲即係興捧啲咩歌手。咁你又用翻你嘅方言答我咯。You understand？OK，now、okay. 現新加坡 ，what 興 ，sing 啊。我是新加坡嚟，我能去到上的時間，嚟邊噶學語。哦，佢咧啲福建話嚟嘅，即係話嗰邊咧就興嚟餅同埋學語。黎明同學友係嘛？哦，興黎明同學友。OK，Valerie，what 興言三番詩？你三番詩講言，喜歡話多紅梅阿梅，吉良家嘅過後言出會唱嘅。哦，興阿華多啊，阿妹喎、啊。哦，興阿華仔同埋阿妹喎、啊，係嘛？啱唔啱啊？啱。好啦，咁啊，即係我都做得華裔啫，係咪先？啊，阿郭一鳴嗱，我哋自家人啊，講翻啦，廣東話。俾樣嘢你做啦，你同我揭曉好冇？唔該你。第五首金曲張學友嘅《一顆不變心》，作曲黃品源，填詞簡寧，編曲趙增熙，監製歐丁玉。哇！呢、這個真係豔福不淺啊！恭喜曬，哎呀，攞個獎出嚟先。你唔使去攞啦，阿郭一鳴會頒俾你嘅。恭喜曬，恭喜曬！第二首咯喎，喺度好多謝所有支持我嘅朋友，可以令我再有一次機會上呢個台度，多謝曬你哋 ，thank you。OK， 郭一鳴啊，聽講你有樣嘢送俾學友喎。係啊，咁為咗恭賀佢今日得獎啦，咁我哋20位嘅華裔小姐咧，有份少少嘅禮物送俾佢，希望佢中意嘅。咁多位唔該。開始啦！哇！喂，起歌啦！快啲起歌，救一救張學友啦 ！Ladies, this way。喂，醒埋我得唔得啊？哇，真嘅喎，今次唔係假嘅喎。多謝曬，張學友《一顆不變心》。天际亦漆黑，只没未来。忧郁加上悲哀，我的心飘进大海。失去目标，更消失所爱。当天计你温馨，去编织千个梦想。拥抱着天空，看浪涛夕阳。
一起披上星光，海边跟你静躺，飞进梦中那古宅房客。世界幻变，我始终看晨曦，飞舞夜空中虚共寻传奇。一个不变心，是你一生铺满着精彩。千个梦想，有我深深的爱。张学友连下两成啊！好啦，跟住落嚟嘅呢位颁奖嘉宾咧，哇，佢又减肥又增肥，又减肥又增肥，都系为咗佢演出嘅啫，就系、是、吕良伟先生，有请。哇 ，fit 翻啦，吕 ，hello， 你好，你好啊 ，fit 翻啦。喂，我想成日请问你。即係你點樣去揣摩你嘅演技、你嘅角色嘅咧？其實嚇有乜方法？其實咧，我哋揣摩角色嘅時候咧，就通常就係行街啊、睇戲啊、食嘢嗰陣時候都係揣摩緊嘅，周圍喺度留意緊啲人生百態啊，同埋佢哋啲動靜咁咯。你今晚有冇咩心得咁啊？今晚我嚟到呢度咧，一樣喺度留意緊佢哋啲即係得獎啲人嘅心情啊。係嚇，好似啊學友咁啊，佢啊自由淡定樣。哦、一睇个样啊，即系经常嚟惯呢度啦。嗯，见惯啲咁嘅场面，所以就好淡定啦。唔系咁啊，阿伦都好淡定噶。哦，阿伦啊，一望就知佢成个学样。学样点解咧？旁边学啊。即系点啊？即系话佢而家佢唔攞奖啦。啊，佢嚟到咧，心情好轻松。佢净系睇嘅啫。咁啊，同人倾下啊，今日边只歌曲得奖咁啊，心得。喂，我见到华仔喺度好紧张啊。华仔啊，好精神、啊。华、仔一望就知佢系扮精神样。点解咧？嗱，佢做嘢咁认真，拍戏认真啦，唱歌认真啦，边得咁多精神至得噶？梗系扮啦！你睇下，佢一攞完奖啦，一翻到屋企啦，一定瞓到嗰嗰声。喂，好啦，咁啊，睇下你今晚可唔可以揭晓呢个嘉宾究竟系边位啦？系咩样啦？好嘛、啊？好啊，好啊，好啊！睇睇先。哇！不可不信，完。刘德华作曲伦永亮，填词刘德华，编曲伦永亮，杜志慈监制杜志慈。各位观众，历史时刻啦，跛豪颁奖俾雷诺啦，啊！但系你哋自己搞掂佢啦，有啲咩恩怨？今晚你又威晒啦吓！唔系啊，呢、个奖啊，唔系行贿噶，系咩？系你应得噶。我知道，颁俾你啊，廉署都唔敢喐我哋两个啊，知嘛？知，绝对值。虽然系廉署都唔敢话我，但系喺呢度再一次多谢支持。我刘德华的所有朋友在这里再一次多谢你们，多谢。恭喜晒刘德华，请过去预备。啊，头先有冇影低啊？吓、啊，头先嗰个即系跛豪颁奖俾雷诺，这个真系值得影低噶、啊、我哋多谢晒阿女先，多谢晒吓。恭喜。我哋而家一齐嚟欣赏雷诺啊，唔系，系刘德华的不可不信缘。曾说可不可信缘，曾说可不可相见，与你分开当天，只觉是迷恋。谁说不可不信缘，谁说不可不相见，
与你彼此相牵，只觉是迷恋。曾眷恋，曾挂牵，曾有天却醒觉我再次相见，全为了是有缘。寻了千百遍，仍眷恋，仍挂牵，仍有天求再出现，重拾褪色片段，再次再遇偶然，再次再遇依然，睡意的当天，可有未想中断？再次再遇纠缠，再次再遇痴缠，灰色的冬天，拥有烈火温暖。喺呢度再一次多谢你哋，今日好开心能够得到我第二首歌，希望以后你一样支持落去，多谢。再次再遇偶然，再次再遇依然，追忆的当天，可有未想中断？再次再遇纠缠，再次再遇痴缠，灰色的冬天，拥有烈火温暖。每一年乐坛都有很多新人涌现，令到乐坛就是朝气勃勃的。在台上面已经有九一年度的所有新人，同大家打声招呼先。系啦，喺我身边嘅咧就系去年嘅最受欢迎新人奖金奖得主黎明。黎明，麻烦你同我哋宣布今年嘅新人入边边个可以打入三甲先。最受欢迎新人奖嘅入围歌手系魏以山。黎明诗。刘石明。好啦，他们又入了三甲了，入了围了，到底哪个是金文铜奖的得主呢？不如这样，我们请他们表演一下先，好不好？有请。
中诸多戏弄。每次我接你放工，去到你已放工，将痴心刺痛。我盼你每日进攻，你又每日放松，跟冷漠抱拥。见你变马路笑容，而你又愤怒满腔，心声日夜难接。过嚟呢边啦，我避一避先，因为嗰边要颁奖啊。系啦，咁啊，究竟最受欢迎嘅新人奖金银铜嘅得主谁属呢？我哋首先请翻去年嘅金银铜嘅得主出嚟，我哋有请吴远芳、曾航生同埋黎明。系啦，每人攞住个奖啦，听住啦。1991年度最受欢迎新人奖铜奖得主。黎明詩，恭喜曬！銀獎嘅得主魏爾山，金獎嘅得主就阿明，頒俾阿明，黎明頒俾劉石明，恭喜曬！恭喜曬，恭喜曬！希望三位嘅新人咧繼續努力啊！喺度再一次恭喜大家。哎，我翻翻過我自己嘅位置先，大家俾啲掌聲佢哋。唔該曬。好啦，最受歡迎新人獎啊揭曉之後，哇！見到個台面咧犀利啦。我哋一共咧就有四個獎，呢個頒俾幕後大獎，包括咗係作曲、填詞、編曲同埋監製嘅。我哋有請電視廣播有限公司節目製作總監吳宇先生為我哋揭曉同埋頒獎嘅。有請吳宇先生。簡短啲係一次過講曬幕後嘅幾個四個大獎啊，就包括係最佳歌曲監製
每天爱你多些，欧丁玉。最佳编曲顶天立地泰迪。最佳作曲皇后大道东罗大佑。同埋最后嘅最佳填词奖皇后大道东林夕。多谢你哋。好啦，每一位请吴宇先生是颁发呢个奖品俾四组嘅幕后大奖。恭喜晒。好啦，哇，大家交换，是你应得嘅。林夕仲有罗大佑嘅最佳作曲。我想是啦，因为呢即係头先啲歌呢都系去年嘅精彩嘅作品。我想不如我哋一次过同大家欣赏下先好唔好啊。我哋有请最佳歌曲监制嘅得主欧丁玉先生嗰首歌，而家再重听一次好唔好啊。每天爱你多一些。恭喜你欧丁玉。身边的一切如风，是你让我找到根蒂，不愿离开，只愿留低，情是永不枯萎。然每过一天，每一天，这情深者，便爱你多些。生一起一哦，那句明知风都流逝。唔该晒张学友，跟住就系最佳填词同埋最佳作曲嘅作品，由罗大佑同埋蒋志光合唱嘅。皇后大道东，有个贵族朋友在我背背后，清清白白名字叫做皇后，为什么买随我到处去奔走，凭什么有表情却会最成就，自己姓买卖远去这都市，要个伟大同志教教真意思，叫买叫买留吧，处处有单位，但你是我的多人要问问名字，跟住就是获得最佳编曲的作品《顶天立地》，我哋请太极演绎。神在路上，我也倦。现实愿望永似隔得很远，事实上亦有心恋，
事实上寂寞路上双腿酸软，不愿为获利为觅捷径，轻易地静静卖掉自己珍惜，天地上上下下愿做证，抬头行事光辉生命，任人笑我认准心机，我用我真我了不起，天多高我便有多高，风里我也许极疲劳，海多深我便往多深，纵已听到警告，天多高我便有多高，怎会怕与风暴同啊！依家落嚟为我哋揭晓第七首嘅金曲嘅咧，就系呢位啊，晚晚七点钟咧，都大家可以听到佢喺度卡拉 OK 嗰度唱卡拉 OK 嘅白头佬啊，楚元叔，我哋有请楚元先生。阿叔啊，头先我见到你喺后边同阿张耀炳先生喺度密针喎。诶，我一世人咧就做齐咁多样嘢噶啦。電影編導演啊，賣廣告啊，做話劇，甚至 DJ 都做過，係未開過演唱會啊？你做 show 唔係啊，華叔傾得七七八八噶啦。喂，你做咩 show 啊？講嚟。係兩個大嘅劇目咧，準備開四十場。第一個咧做《周瑜歸天》，你做邊個啊？我做周瑜啦。喂，《周瑜歸天》，周瑜瞓咗喺床度噶喎，係死咗，瓜咗噶喎，係做死屍啊！咁啊，咁邊個做啊？合演嗰個咧就是小喬啊嘛，係小喬梅艷芳啊。哦，唉，咁啊，我瞓喺度。好啊，佢就得一味演唱，你係唔使點做啦，我唔使點做啦。乜第二套咧？第二套係山伯林中。喂，仲瓜咗添喎呢個。嗰、那個林死緊結啦，啊死緊結噶咯喎。嗰、那個合演即係譚詠麟啊。谭咏麟做边个啊？做侍狗啊！我书童啊！啊，书童，因为我临死之前咧，佢喺度怨天怨地啊嘛，佢一个人做晒噶啦。哇，系咁你即系你系咁做个死样俾人睇得噶啦，系嘛？咁啊唔系，咁啊即系死都要死得好靓。我而家就考紧造型咋，如果搞掂造型，我开噶啦。哇，开添噶啦！喂，张耀炳先生放心得落噶啦。佢而家谂紧，考虑紧。喂，因住大家揽埋一齐死、啊。希望我死，佢唔好死啊！系未死之前唔该揭晓啦。哎呀，第七首。金曲系 Lonely 草蜢，作曲松井郎、中崎英也，填词潘伟源，编曲杜志慈，监制欧丁玉、杨振龙。哇，好靓仔哇！多谢，恭喜恭喜！喺呢度要多谢我哋嘅监制杨振龙先生同埋欧丁玉先生。咁啊，好多谢梅艳芳小姐同埋我身边一班好支持我哋嘅朋友。系咁，我谂仲要多谢嘅咧，就系我爹哋妈咪啦，同埋苏志威嘅爹哋妈咪啦，同埋即系我哋兄弟嘅爹哋妈咪啦。咁仲有一句说话咧，要同我妈妈讲就系、是：阿妈，我得咗啦，恭喜你！喂，叔啊，即系佢哋预备嘅时候问下你啦，喂，即系如果真系收得咁点搞咧？你有冇打算？再做一个新嘅焚化碟，我喺坟里边啊！我真死咯呢次，真死啊！咁使乜你啫？我都得啦。咁而家咪你可以做啊，同张永生倾就得噶啦。系喎，张生嗱，嗰、那个俾我啦，嗰个留翻俾我，哭焚化碟啊！嗰个真系死晒，真死晒嗰、那个。大家利是咩？咁啊，我哋即系即管听住先啦吓。好啦，但系我哋喺即系睇阿叔表演之前咧，我哋先睇咗草蜢嘅 Lonely。
今生里没你没意义。如被困在千道墙，胡乱碰撞一千次一亿次，但每次失意。无论你遇早或迟，期望接受这段情多一次。若有可能，请给我知，日里敢浓烈，夜阑夜深，夜静时浓烈，每日每刻盼望你。有没有可能即刻解我思？独个感浓烈，万人共欢意共尝浓烈，醉着醉醒叫唤你。今生里没你没意义。草蜢，好啦，跟住落嚟咧，我哋就要颁发今年嘅最佳音乐录影大奖啦。咁啊，负责揭晓同埋颁发嘅咧，我哋请到电视广播有限公司助理总经理何定军先生，有请何生。何生，请宣读最佳音乐录影带，林忆莲《再生恋》，编导曾宪忠。有请忆莲同埋曾宪忠 Andrew。系啊，加人工啊，加人工啊，拍得好系咪有人工加噶？我想啊，喺度啊，多谢啊忆莲同埋佢哋啲 dancer， 同埋最紧要系多谢帮手拍嘅幕后工作人员 cameraman 啊，同埋lighting man 啊，我个助导啊。多谢晒佢哋，多谢晒你，恭喜晒！咁啊，忆莲，请你预备下咯，即系咧，听讲而家就系要又现场同埋录影带咧，就系互相配合咧，就系现代科技发达啦。咁我哋喺度多谢晒何生先，多谢晒，多谢晒。好啦，我哋有请忆莲嘅《再生恋》。
完美的音乐录影带，除了有优秀的幕后制作人员之外，其实演出的歌星和跳舞的 dancers 们都是很重要的。所以我们现在就要颁发就是最佳音乐录影带演出奖了。我们有请电视广播有限公司总经理何顺忍先生和我们揭晓和颁奖，有请何先生。何先生你好，麻烦你宣读最佳音乐录影带演出奖，护花使者李克勤，忘情森巴舞草蜢，信自己叶倩文杜德伟。三组朋友各具特色，我哋请何生咧就系颁发最佳音乐录影带演出奖俾三组朋友嘅。哇，靓仔到，唔该何生。好啦，喺度咧恭喜晒咁多组嘅朋友，或者咧喺度要睇一睇佢哋嘅演出至得喎，即系既然咁精彩，一定要睇到佢演出啦。多谢晒何生之余，我哋请李克勤咧就去准备啦，因为佢首先咧就要演出《护花使者》。在街中偶遇心中的他，两个决定不听叫唤跟他归家，深宵的冷风不准吹去他，他那悠悠眼神快要对我说话，纤纤身影飘飘身影默默转来吧，对我说浪漫情人爱我吧，贪心的晚风竟敢拥吻他，将他秀发温温柔柔每缕每缕放下，卑污的晚风不应抚慰他，我已决意一生护着心中的他。这晚在街中偶遇心中的他，两个决定不听叫唤跟他归家，深宵的冷风不准吹去他，他那悠悠眼神快要对我说话，纤纤身影飘飘身影默默转来吧，对我说浪漫情人爱我吧，贪心的晚风竟敢拥吻他，将他秀发温温柔柔每缕每缕放下，卑污的晚风不应抚慰他，我已决意一生护着心中的他。
唔好意思，阻大家一阵，唞唞唞唞。嗨，你好嘛？杜德伟、叶倩文，你阻住系跳舞喎、啊。唔系，我带一个好消息俾你两位，大家俾啲掌声佢哋啦，因为信自己系第八首嘅得奖金曲啊！你哋嘅，恭喜晒！有咩感受先，杜德伟？我好开心啦，攞呢个奖，尤其是系同我非常之尊敬嘅香港嘅女歌手叶倩文小姐分享呢个奖啦，咁同埋我想借呢个机会多谢华纳唱片公司俾呢个机会我可以攞到呢个奖，多谢，恭喜晒你 ，Sally。我咧要多谢华纳嘅 Paco， 因为佢俾我哋知道呢首歌嘅，咁仲有咧就系好多谢杜德伟同我一齐唱呢首歌，冇你唔得嘅，咁仲有就系啲 dancers， 快啲鞠躬鞠躬，俾啲 BBC 啲 dancers 唔该。OK， 我哋喺度恭喜晒，我帮你攞住个掌声，你哋可以来表演啦。叶倩文、杜德伟信自己作曲 ，Harris 同埋 Louis 填词，林振强编曲，唐奕聪监制，叶倩文、钟定一、黄柏高信自己。海，许多。
如像我信自己，深深的相信你，如像我信自己，深深的相信爱的真理，如像我信自己，深深的相信你，如像我信自己，深深的相信爱的真理。好啦，要叫到第九首就得奖金曲咯喎，咁我哋呢位颁奖嘉宾咧，最近咧佢又得到呢个特异功能，咁唔知佢算唔算到，到底系边一位咧可以入选呢个得奖嘅金曲？我哋有请 Michael 许冠文先生。Michael， 即刻揭晓啦，好唔好啊？我惊你知好多嘢讲，真系有排讲，揭晓先。呢位。十大劲歌第九位啦，系咪？系第九位就系咧，啊？你睇我个样就知啦。嗱，我话俾个秘密俾你听啊，计埋今晚咧，我一生人总共啊颁过三个奖俾歌星嘅啫。但系三个歌星，我初初颁俾佢出道嘅时候咧，都认为佢系大笑话嚟嘅。第一个咧就系我爸爸认为佢系大笑话嘅阿 Sam。咁即系而家 Sam 啊，盘盘拨满啦，就退休添啦，系嘛？咁另外一个咧，又有个巴掌俾佢，我记得咧，就喺我班嘅时候，嗰啲人又有冇搞错？大笑话嚟嘅喎，呢、這个成面妖气吓、啊，又打针又纹身，嗰个叫梅艳芳。咁而家又盘盘拨满咧，就嚟又退休啦。咁而家呢一个咧，好可能系更大嘅笑话，因为佢连咧就唱歌文笑话都走埋音嘅。咁噃，虽然佢久唔久唱歌走下音做，但我啊好中意听佢唱歌噶噃，吓、啊，我认为佢非常之有才能嘅呢、這个人。咁咧就，我希望好快脆咧，黎明将会系继许冠杰、梅艳芳之后，成为将来更大嘅一个笑话，好唔好？好，而家请黎明。对不起，我爱你，作曲编曲卢东尼，填词向少怀，监制陈永明。恭喜晒！好开心，再次攞呢个奖亦都好开心。呢首歌系大家赐俾我嘅，同埋 Michael， 你再次颁奖俾我，再次鼓励我，多谢。我讲个秘密俾你听，我同佢合作咗过一段时期，我发觉原来喺呢个靓仔嘅面后面咧，有相当多嘅智慧嘅，你慢慢你就知噶啦。好，呢、這个奖系你嘅，多谢。系 ，Thank you Michael， 多谢。请你去预备 ，Michael 唔好走住。唔好走住，點解叫唔好走住咧？就係即係我想嗱嗱聲，有冇啲咩獎頒過俾我得唔得咧？即係幫幫我，即係第四個笑話係屬於我嘅得唔得咧？你想頒個咩獎咧？是但啦，總之係你頒嘅，我覺得都可以撈到盤滿盤滿嘅啦。我哋多謝 Michael 許冠文，多謝曬。而家我哋立即欣賞黎明嘅《對不起，我愛你》。心中想说，一生之中都只爱你，为何换了对不起？今天分手，将我完全负你，这伤痛盼望轻微，望你渐忘记。也想着你，靠在这街中等你，遥远张望，随你悲喜，是前人浪中找你，行近我又怕惊动你。
我又怕心难死，立定决心以后分离，一生里头谁是我的心中最美，往日的你。多谢。今天分手像我完全负你，这伤痛盼望轻微，望你渐忘记。我每日也想着你，靠在这街中等你，遥远将我随你悲喜，是善人浪中找你，行近我又怕惊动你，我又怕心难死，立定决心以后分离，一生里头谁是我的心中最美，往日的你。再一次恭喜黎明，再一次恭喜他。咦，最后一首金曲了，负责揭晓和颁奖的这位嘉宾呢，三月他就会做新郎哥了，我们有请万梓良先生。万梓，你好。你好，不过有个问题，去年你又来，今年你又来，你年年都来，你是不是想做歌星先？不是，阿蛋，你知道我不懂唱歌的，不过呢我听歌几有 feeling， 几叻噶喎。听咩歌啊？我唔理咩歌噶，好似有一首歌咧，我听过之后咧，我觉得啊呢首歌咁好听嘅，究竟系边个唱嘅呢？我连边个唱我都唔知噶噃。你背啫系嘛？咁我几背嘅，背有乜紧要啫？最紧要就系好歌啊嘛，背代表冇私心，系嘛？好歌永远系好歌啊嘛。咦？而且呢首歌啊，对我主演嘅电视剧啊帮助好大嘅。系咪啊？点样帮助大发？因为呢我拍呢个电视剧嘅时候呢，个导演呢就放咗呢首歌出嚟，咁我培养个感情，就配合个剧情呢，就一路引发我一路演出嘅。係咩？係啊。咁我睇睇个片段係咪真係做得咁好先啊？定係嗰首歌睇埋片段先至即刻揭晓啦，好唔好啊？揭晓就知道係咩歌㗎喇喎。吓，咁而家就请你揭晓啦。第十首嘅金曲就係刘德华一起走过的日子，作曲胡伟立，填词小美，编曲监制杜志慈。多谢，恭喜你华仔，恭喜，多谢晒，恭喜晒，你自己口震震咁讲啦。我真的不知道讲什么好了，因为已经 是三首歌了，我只可以用一个动作来表示我深切的多谢，在这里再一次向你们鞠躬，多谢你，值得的。恭喜晒，恭喜晒，不要哭，不要哭，万梓叫你不要哭，请你去预备，值得的，来，请你预备。好啦，万梓，嗱，而家咧就你啲 feeling 又要嚟咯喎，啊，因为嗰首你话唔知连歌名系乜嘢嘅歌咧，而家就要唱俾你听咯，冇错 ，feeling 到咯，我非常喜欢呢首歌，一起走过的日子，刘德华。
何面对曾一起走过的日子，现在剩下我独行，如何让心声一一讲你知，从来无人明白我，唯一你给我好日子，有你有我有情有生有死有义，多少风波都原错，只因彼此不死的目光，有你有我有情有天有海有地，不可猜测总有天意，在珍惜相处的日子，道别话亦未多讲，只抛低这个伤心的汉子。希望懂得唱这首歌的时候跟我一起唱好吗？沉沉睡了，谁分享今生的日子，活着但是没灵魂，才明白生死之间的意思，情浓完全明白了，才甘心披上孤独衣，有你有我有情有天有海有地，当天一起不自知，分开方知根本心极痴，有你有我有情有生有死有义，只想解释当我不智，如今想倾诉讲谁知，剩下绝望旧身影，今只得切忆伤心的句子。沉睡了，谁分享今生的日子，活着但是没灵魂，才明白生死之间的意思，情浓完全明白了，才甘心披上孤独衣，有你有我有情有天有海有地，当天一起不自知，分开方知根本心极痴，有你有我有情有生有死有义，只想解释当我不智，如今想倾诉讲谁知，剩下绝望旧身影，今只得切忆伤心的句子，剩下绝望旧身影，今只得切忆伤心的句子。好啦，十首嘅金曲已经是揭晓过名花有主啦。跟住落嚟咧，大家都好关心1991年度最受欢迎嘅男歌星同女歌星到底系边两位呢？好啦，我哋先揭晓嘅咧就系最受欢迎女歌星先，好唔好啊？有请我哋今晚嘅颁奖嘉宾张艾嘉小姐。张小姐，多谢你嘅光临，多谢晒。你好，大家好。对于我哋今晚嘅节目满意吗？非常之满意。不过我就好奇怪，就是我以为呢颁奖一路都是不知道，今晚才会知道。不前两日睇报纸都知道晒嘅。哦，嗰啲流料嚟嘅，假嘅。你意思是假的？假的，一路看 show 一路都不是挺假的、啊、你對，你真的有心對的？是的，一路對著的真、哦、不過你的意思就是說，就分分鐘我今晚不是頒給是、或者是頒給英德那個、英德那個、英德那個、okay， 那好了，我們請張藝嘉頒給英德的那位，到底最受歡迎女歌星是哪位呢？嗱，你大家見到我嚟頒獎啦，都應該知道我頒俾邊個啦。有嘉嘉頒俾邊個？梗係頒俾莎莎啦，葉倩文小姐。1991年度最受歡迎女歌星葉倩文小姐。多謝嘉嘉。
恭喜曬！多謝，多謝你哋再一次俾我機會嚟攞呢個大獎品。咁就我唔知講乜，但係好多謝，好多謝你哋咁多咁多年俾我嘅温暖嘅掌聲同埋愛心，好多謝你哋！唔好喊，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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就係咁。我永遠珍惜。喂喂喂喂喂喂喂！希望其中有幾個 kiss 係屬於我嘅。好啦 ，Sally， 請你去預備，請你去預備。系，多谢，我攞住你咧，得啦，你攞住，我知道你每一次都好珍惜呢个奖。佢系攞住瞓觉嘅，系，系啊，因住硬真，唔好当枕头啊。好啦，佢次次都话自己得奖，唔知讲乜嘢，咁我哋就唔使佢讲，我哋就请叶倩文唱《春风秋雨》。再一次收起所有感慨，最合或是从来无应该不应该，心底中不可说苦愁哀，却也笑着去面对未来。即使我哭过，伤得不太好过，泪滴后亦无怀疑，他朝可精彩。或我这一天必可找着。就算兜兜转转，仿佛永远等待，始终相信灰暗当中仍存缤纷。若在一生当中减恋亦减爱，或我知一天必可找着爱。就算兜兜转转，仿佛永远等待，始终相信总会等到情深者，并在彼此当中找到爱。在人海，每次爱没法预计未来，始终我相信当感恋与感爱，活着就是完全无可比的精彩。或我知一天必可找着爱，就算兜兜转转仿佛永远等待，始终相信灰暗当中仍存缤纷。若在一生当中花不知道为谁开，却也散烂去面对未来，只好再一次收起所有感慨，最合或是从来无应该不应该。即使当你我与他在人海，每次爱没法预计未来，始终我相信当感恋与感爱，活着就是完全无可比的精彩。多谢，多谢你哋，多谢，多谢。再一次恭喜叶倩文。好啦，知道咗最受欢迎女歌星系边个，而家要知道最受欢迎男歌星系边个啦。我哋立即请出我哋嘅颁奖嘉宾阿 Lam 林子祥。系，阿 Lam 你好，好耐冇见你。嗱，你小心啲，因为而家咧即系现场嘅观众啦，电视机前面所有家庭观众咧都好留心你等阵讲嘅字数嘅。系咪因为惊我太多字数，不过讲得太慢？唔系。他们很留意到底最受欢迎男歌星是三个字还是两个字，麻烦你，你看看。那就要看一下，小心一点。那你要字数还是音先？有分别的吗？字数和字音？因为这个很奇怪，因为音就有三个，字数只有两个。那是哪个呢？写了英文 Andy Lau， 刘德华。1991年度最受欢迎男歌星刘德华。真是手震了，这次我见到刘德华真是手震了。
在这里面我最开心的就是看到其他歌手的对我都非常支持，还有所有在这一年里面支持我的歌的朋友。去年我曾经讲过我不是实至名归，但是今天是你们令到我实至名归，多谢。再一次恭喜刘德华，请你预备。刘德华件衫靓不靓啊？靓。他现在要为大家演绎《长夜多浪漫》，有请。孤单的一晚，但仍灿烂。离去了我却心不冷，陪着我走总有心里空间。这么的一晚，但仍灿烂。该去了我已经不还，宁愿看星怎会孤单。天空是清冷，但我心偏感觉温暖。人没你没有输，没有感觉哀怨。长夜多浪漫，总也有点不惯。喜欢这新空间，仍是冷。长夜多浪漫，你去了这一晚。喜欢这新空间，谁愿意你那旧情再教我心作奸。多谢。孤单的一晚，但仍灿烂。你去了我却心不冷，陪着我走总有心里空间。这么的一晚，自由懒漫。该去了我已经不还，宁愿看星怎会孤单。手背是温暖，但我心找不到遮雨。明日你若再返，未会因你改变。长夜多浪漫，总也有点不惯。喜欢这新空间，仍是冷。长夜多浪漫，你去了这一晚。喜欢这新空间，热爱渐冷。多谢，多谢。1991年度的十大劲歌金曲，十首金曲刚才都揭晓了。翻查以往纪录，得到金曲的朋友很多，但是其中有一位在历届总共得到12首那么多，就真的难能可贵了。今年就是 TVB 的银禧纪念，所以我们特别就是颁发这个无线金曲银禧荣誉给这一位的乐坛朋友，多谢多年来的支持。好了，我们有请我哋嘅颁奖，唔系噶，唔系奖嚟噶，系一个奖嚟噶，一个荣誉嚟嘅。呢个荣誉咧就系由我哋嘅无线电视董事李孝和夫人咧就系送出嘅。我哋有请李孝和夫人。麻烦李孝和夫人帮我哋讲一讲，到底系边一位嘅歌星得到呢个荣誉，好吗？要讲埋无线。无线金曲银禧荣誉是谭咏麟，恭喜晒你。我哋有少少嘅纪念品就是一个 cassette video 嚟嘅，咁你嗰啲歌咧全部得到晒噶啦。我哋多谢晒你啊，王夫人，多谢晒，多谢晒。
首先想问一问呢个系咪真系睇得噶？有馅噶，有馅噶，真系睇得噶，即系睇得噶。啊，你都系整完你自己黐翻上去咯，冇盒就系咁黐翻上得噶啦。哇，咁啊真系好啦，真系呢一个系我谂系咁多年嘅最中意嘅一个奖，因为可以睇翻，睇翻。啊，恭喜你谭校长，喂，嗱，你即系一直以嚟喺乐坛咧就系校长啦，咁啊有好多嘅学生。今晚你既然得到呢个荣誉咧，好多学生话想跟你学习噃。学习咁犀利，系啊，想跟你学下嘢。边几个？边几个？企晒喺度咧，企晒喺度啦，等你训示。哇，不如出去一齐表演一下好唔好啊？好啊，好啊，好啊，指导下佢哋。唔好咁讲，研究下啦。研究下，俾热烈嘅掌声。呢一份至高嘅荣誉，属于谭咏麟。哇，呢班学生犀利啦！谁人将一点爱闪出希望？从前的一个梦，不知不觉在恋上。迟来的春天不应去爱，无奈却更加可爱。亦由得他开始，又错多一趟。望见你一生都不会忘，唯叹相思不着时。情共爱往往愚昧，难以猜破。默强忍空虚将心去藏，强将爱去淡忘。矛盾的冲击令我凄怆。内早注定分手，无需为我假意挽留。如果情是永恒不朽，怎会分手？有日让你倚在深秋，回忆逝去的我在心头，回忆在这一刻的你也曾泪流。哎，早班一直唱啊，我这就唱了。你像没我的去路，但愿路上幸运遇着是我的脚步。我要再见你，只想将心声透露。爱慕，独见望着路上默默画满的记号，像是幸运又像特别为了指我路。到处去看，到处去看，多有偶然方知大糊涂。真心比苦恼，仿佛遭圈套，探索这爱路。那美态已叫我醉倒，我多日寂寞，你却在往外看，始终不释放。你笑笑看看我，像是望着别物，我心已伤。我多日寂寞，你却在往外看，始终不释放。这一首关于你的诗，胡言乱语，心思交碎，
仍未带出合意志，假若可接触镜中影像，也许一世可以留得住。紫色的小盒子里，尽藏着许多未了事。难的晶莹代表丝丝爱意，暗里随着闪闪光辉映照得夺目耀眼，幻象似的爱情始终会消失去，那幻影却一一再现我心底。多谢 ，thank you， 多谢校长，唱得好好啊，多谢。你唱我音乐。每次遇上夜静没法去入睡，最爱看旧朝旧晚或会潮落泪，仿佛将从前的欢笑过去落寞的眼泪再缅怀，来里血汗水偶尔倦透倦意或会说负累，每每念到是热爱却伴醉，欢呼声是像冲击我，教我踏步不畏惧，纵有困难亦要拼命追，最远最山恨极无奈，一转眼良心分外竟受灾，这晚再与你重逢后心里极意外，想不到最真心中这份爱，情人你可知道，也许知道没有未来，情人而你可知道，已经知道花不再开，问你怎么要付出所有爱，情人你可知道，也许知道没法替代，情人如你早知道，已经知道不可变改，为了不想染尘埃，若最终只有离开，恨慨。大家是不是很想知道十首金曲入面哪一首金曲得的票数最多呢？因为得到票数最多就是得到这个
金曲金奖，哎呀，摸下先，冇乜机会攞啊，好重啊！不如我哋请呢个颁奖嘉宾好唔好？谭校长，喂，谭校长竟然变咗，我以为变咗女性添，啊，你嚟嘅，系，请你揭晓啦，哇，哇，系，哇，下边仲俾人摔过啊！唔使咁暴力嘅，唔使驚。大家好興奮，想送啲嘢俾我啫，冇嘢嘅。係係，揭曉啦喎！係揭曉係咧，真係唔記得咗添。金曲哇，金曲金獎，每天我哋多一些學友。哇！呢首歌真係三料喎，既係金曲，亦都係最佳監製嘅歌曲，恭喜曬！一定要著一件紅衫。你襯翻襯翻呢個獎先，係。好開心，每天我哋多謝呢個歌可以攞到獎，咁我自己當然好開心啦。但我覺得，即係可能一班愛護我的人會更加開心咯。有包括我爸爸媽媽啦，我經理人啦，一班成日支持我的朋友啦。同一班好愛護我，同埋好喜歡我嘅歌，同埋一直支持我嘅朋友，多謝你哋 ，thank you， 多謝。哇！你睇你幾多男性朋友、女性朋友，幾為你即係開心啊！犀利。喂，阿倫啊，講起金曲金獎咧，即係都你啊最老資格啦。你有冇數下你自己其實有幾多首啊？如果淨係單喺勁歌金曲入面呢個節目入面咧，我應該如無意外，應該係起碼攞兩至三首，唔記得咗。哇！金曲應該係有愛在深秋啦，愛情陷阱，我啲根源唔知係咪唔記得咗，都係噶啦嚇，係噶啦，咁當係當係啊，當係咯。好啦，1991年度嘅十大勁歌金曲金獎得主，我哋而家有請張學友再一次演繹《每天愛你多一些》。什么？无寻什么？突破天地，但求夜深，奔波以后能望见你。你可否知道吗？平凡亦可，平淡亦可，自有天地，但求日出，清早到后。那已经很好过，当身边的一切如风，是你让我找到更美，不愿离开，只愿留低，情是永是什么？是好之味，但如在心，朝朝每夜能望见你，那更加的好过。当身边的一切如风，是你让我找到更替。只愿留低，情是永不。
知每一天这醉者，便爱你多些，再多些，至满些。我发觉我最爱与你编写，以后明天的深夜，而每过一天，每一天这醉者，便爱你多些。这心一起，那句明天风高路斜。哇！而每过一天，每一天这醉者，便爱你多些，再多些，至满些。我发觉我最爱与你编写，以后明天。风高路斜，多谢，多谢你。再一次恭喜张学友，恭喜晒！哇，呢首歌三秒嘅得主啊，恭喜晒啊！好啦，我哋喺度咧，请晒今晚所有嘅歌星上台先，以及九一年度嘅乐坛生力军，请你哋一齐上嚟先。嗱，每一年咧 ，TVB 都制作咗唔少类型嘅音乐节目啦，咁亦都提供咗唔少啲机会俾歌星去发挥啦。咁今年咧就系 TVB 嘅25周年咯噃，迈向银禧咧，所有嘅歌星就话要送一首歌就俾 TVB， 希望大家可以一齐迈向新里程嘅。咁我哋而家就请晒今晚嘅所有歌星上嚟，我哋嘅九一年度嘅生力军，你系咪？你唔系我行开，系恭喜张学友。好啦，我哋嘅歌就系叫做《光辉信念》，有请今晚所有嘅歌星一齐送俾 TVB 嘅歌，有请。将心声透出，只想要共鸣，全世界亦同和应，是美丽的光景。到了这一天，光辉的注定，且很有胜利，能努力共同迈进，来一起共筑志气，个个也贴心。各位乐迷，1991年度十大劲歌金曲颁奖典礼到此圆满结束，所有嘅奖项已经颁咗出去。我喺度再次恭祝每一位嘅歌手，希望我哋喺92年咧就系更加系能够为乐坛发光发热。多谢大家，我哋出年再见，拜拜。